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Stanford Scholar。今天我们将讨论 Ataw Tanaka 和 Adam Parkinson 的论文《触觉波为有视觉障碍的音频制作人设计的跨知觉交互界面》。在我们介绍触觉波之前，我们要先了解什么是触觉交互。简单来说，它就是任何涉及触碰的交互模式。那这篇论文将主要解决什么问题呢？任何我们可以听到的声音都可以显示成这样的图像，那我们该如何解译这声波呢？声音接收传感器可以识别出一些声音的特点，然后将这些数据按照声波图的标准转换成图像。一个视觉正常的用户可以通过直接观看来了解声波图，并通过已知的波形图标准特征来对此图进行特征分析。而一个视障用户是无法观看声波图的，然而目前尚未有任何波形图标准特征是为这些用户设计和定义的。同时，现有的为视障用户设计的辅助工具，比如说屏幕阅读器和键盘快捷键，它们的使用方式并不直观。所以，这个研究的目标是方便视障音频制作人创作和修改音频作品。那这个问题的重要性在哪里呢？谷歌的搜索结果和伦敦皇家音乐学院的方案表明，视觉障碍并没有阻止人们创作音乐。如果他们要与无视觉障碍的人比拼，那么理所当然要让各种过程变得更加简单和便利。为什么这个问题不好解决呢？首先，与视觉正常的人相比，视障者仅有一种交流模式，所以我们需要做音频的跨知觉映射。再者，适应一个新的技术需要时间，而且根据用户的需求而开发这些技术是有难度的。那么问题就是，声波图的跨知觉映射是否可行呢？也就是说，如果声波图让视觉正常的用户看见声音，我们可否开发一个对应的交互形式，让视障用户感觉到声音？现在我们来看看作者是如何切入这个问题的。作者的想法是开发一个叫做触觉波的解决方案，它可以将音频转化为动觉信息或者压力反馈。因为跨知觉映射需要与目标用户密切的合作，作者选择了以用户为中心的设计方法。在此过程中，作者获取了关于用户、过程方法和跨知觉表达的一些见解。触觉波的开发过程由三个阶段组成：设计、开发和部署。作者为视障用户设计了一系列的参与型活动，每个阶段都制作了新的原型，因为用户反馈和研究知识使作者可以逐步面对和解决问题。此论文采用的方法由三个研讨会和一系列的录音室试验组成。第一轮调研研讨的主要目的在于了解现有的解决方案及存在问题，同时参与者也集思广益，讨论新的解决方案。研讨发现，现有的方案并不能高效解决问题，特别是针对多音轨的情况。虽然参与者对于触觉交互很有热情，但倾向于二维平面交互，而非三维立体交互。根据第一轮的调研结果，研究人员用拆解了的扫描仪制作了一个低保真原型。测试流程包括加载音频文件，以及请测试参与者通过按压触摸来感受声波的振幅。参与者一方面很喜欢这个新的交互装置，另一方面也指出原型在人体功效学方面存在的问题。根据第二轮的测试反馈，研究人员制作了一个能够实现全部设计功能的木质原型。对于这个新原型的测试评估分为两个阶段：一、实验室实验；二、录音室实验。在进行录音室实验时，测试参与者将在他们各自的录音室中使用原型。以上实验的最终评估结果来自于参与者在真实场景下的使用反馈，以及录音室试验过程中的日志记录。那么，这些实验得出了什么结论呢？整体来讲，触觉波得到了比较积极的评价，包括提高了音频编辑等任务的效率和准确度，并促进了使用者针对其任务建立对应的心理意向。与此同时，研究者还发现，视障用户可被认为是使用非视觉交互界面领域的专家。通过对于视觉正常的音频工作者进行问卷调查发现，由于屏幕可能导致用户分心，此类触觉交互的设备将同样有可能为视觉正常的用户服务。回顾一下，我们最初提出的研究问题是否都得到了答案呢？首先，音频的跨知觉映射是可行的。研究者成功地构造了一个无障碍的交互界面，使得音频数据能够转化成动觉数据，并用于音频编辑及可视化。那么触觉波在现实生活工作中能得到哪些应用呢？
目前虽然仅仅是研究使用的原型，触觉波已能够在专业的录音室中配合其他设备使用，因此具有商业化生产的价值。另一方面，视觉正常的用户同样能够使用触觉波省去视觉通道的交互。长远来看，它更可以增强多模式的触觉反馈，以及提升输入设备的体验。最后来总结一下，研究者发现了视障用户在进行音频编辑过程中的问题，并决定通过音频的跨知觉映射来探索解决方案。通过以用户为中心的设计方法，研究者在产品的设计和开发过程中收集了真实用户的观点和反馈。触觉波设备得到了使用者的积极评价，实验数据表明其确实能够提高任务完成的速度和准确度。